哎呀，完了！糟糕，是贝利亚。贝老黑，你跑到我们光之国来干嘛？又想捣乱吗？赛罗迪迦，你们不要误会，我这次来是请你们帮我一个忙。帮你什么忙？帮着你去做坏事吗？贝老黑，你趁早死了这个心吧。你有事没事？没事就赶紧走。有事，我是真的有事。我每天晚上都在床上睡觉，不知道为什么天亮的时候就在大街上了，真是太可怕了，吓得我现在都不敢睡觉了。求求你们帮帮我吧！什么？竟然还有这种事情？贝老黑，你不要怕，就让我赛罗去帮你调查一下。贝老黑，你放心的睡吧，我就藏在这个窗户后面，我看看到底是谁在捉弄你。吵死了，真是吵死了！天天都这么打呼噜，我还怎么写作业？我还是像昨天一样把你扔到外面大街上去。啊，原来是小贝把贝利亚扔到大街上的。哎呀，贝利亚，你们的家事我可管不了了。溜了。